今天带你们溯源一下纯粹猫粮和狗粮的生产基地。好，我们出发吧。这边洗手消毒。除了一双眼睛露在外面，其他已经全部武装起来了。这能装多少只鸡啊？一颗差不多2600只，然后一天差不多拥有12万只鸡。12万只鸡啊？对。人其实也是可以食用的吧？可以的。可以的是吧？这就是他们的鲜肉处理车间。就是这里面所有的内脏都是，里面的东西都没有了，都掏出来了。看这画面其实还是挺壮观的哈。这个是鸡心。那你们这个像现在的品质，你们如何保证呢？我们对鲜肉原料的品质要求是很高的，像这些新鲜的原料，我们都会去做很多的定期做很多的报告。像这个，我们其实是鸡产品嘛，我们就做了114项的报告，包括从农残呀、安全呀、新鲜度上面都有很多。这个鸡好肥美哦，好有弹性啊！哇塞，很饱满，你看，很有弹性，新鲜度真的很高。我给你再去看看。我跟你讲，来了就要把那只鸡带回去。啊？从屠宰场到他们的工厂去了2个小时的车程，然后我们这次跟着他们一个冷链车，是否能在2个小时内完成好这个行程？我们的车程1个小时左右，比那个冷链车快一点。一会儿先去产品的展厅看一下。是我们纯粹的展厅，像这个狗粮也是我们今年新出的。上午我们看的一些原料的鸡们，就是说他们都是他们的一些，对，里面用的新鲜的原料都是由他们提供的。对，这是我们大包装。这个我看着好像有点高级。对，这里面是加了15%的那个烘干的鸭肉脯。这边是我们的实验室，然后我们纯粹对原料、生产过程还有成品的检验都是有严格的要求的。我们大部分的产品的检测，所有的原料，然后生产过程和成品的检测都在这里完成。然后如果有一些这里完成不了的，我们会送外检。哦。这边的检测项目的话，除了常规的像蛋白、脂肪这种营养物质以外，还能测一些致病的像细菌总数呀、大肠杆菌呀、沙门氏菌呀这些致病的那个有害的微生物。另外的话，我们自己也开创了一些，比如说我们测益生菌的项目。然后我们像刚才你看到的这个猫粮的话，我们是有102项的成品。像我报告我也给你拿过来了，常规的一些我们的营养指标啊，这个是我们的国标要求的卫生指标，卫生指标是35项，这是卫生指标的报告。然后还有我们纯粹自己一些项目，国家没有要求，但是我们主动去测的一些项目，比如说新鲜度的指标，这7项都是我们的卫生指标。这就是凉的是吧？好像是挺不错的啊、我自己尝了，我能知道它这个不咸，但是很鲜的那种感觉，就鲜，你知道吧？不是那个咸，是鲜。然后呢，你尝上去以后，你会觉得不是那种很粉的那种感觉，就很脆。刚才有没有发现，你们在看的时候，这在自己摔下来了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重量不够。缺斤少两的事情，重量不够，它就自己会摔下来。我们的 AI 智能选别机主要是像普通的工厂的话，他们只有精选机，只能把金属异物给剔除出来。我们这台机器的话是跟工厂联合开发，我们要求它给我们安装的，不仅能剔除金属异物，还能剔除塑料呀、橡胶手套呀，还有一些像我们鲜肉加了很多，然后有一些筋膜它也能剔除。哦，这样是吧？生产的一个批量大的话，很多东西难免会在这里的，但是说他们为了把这些东西也去避免，研究了这套设备，这样一个情况。冷链车到了啊，大概2个小时左右，差不多的。这是鲜鸡肉的检测报告，外表、水分都达到咱那个比较合理的要求，都是按正常检测结果出来的。行，好。验原料其实不是我的工作，我只是想看一下它这个一个保鲜程度啊，我只是帮大家看一下而已。
0到4度是最好的。对对，哦咱们的内脏。哦然后看一下整体有没有一些外源性的异物，哦，新鲜度怎么测呢？要是化验室检测。这些都是我们的鲜肉，然后我们呢，鲜肉在车间生产区域内呢，会保证2小时使用完，为了保证它新鲜度，所以每一车上面都会有一个小牌子，会写上具体的这个我们到货的时间。刚才跟我讲了，最好的温度是0到4度，它要慢慢的降下去，还是能保持在0到4度这个区间里面。你看这开始投料了。没有毛的鸡，我就懒得杀了，我就这里直接骑一只鸡，够今天的晚餐吗？好不好？啊？备走今晚的晚饭。这个鸡你看一下新不新鲜，加工成那个你们这里能怎么做？烤鸡火腿，看着鸡挺新鲜的哈。是吧？那必须的呀，好吧？那就交给你了。好，没问题。好。这只是我带过去的这鸡吧？当然是的。是。哦。加工的。尝一下。味道是真的不错。走了啊，回家了，来了3天3天了。这次也是参加了咱们那个纯粹代工厂的一个探访活动，也是让我非常的记忆犹新。就像我说，昨天晚上我们吃的鸡就很新鲜，整个一个原料到加工到包装，整个一条线下来，在我看来是真的是很安全、很靠谱，我要回去试过的。下期。